有琉璃瓦，今有身边人。欢迎收听琉璃故事会，我叫孟非。五年前和叶淮南有了交集，说来也巧，我和叶淮南都是 A 大毕业的。五年前他回到母校，捐了两栋实验楼和价值上千万的实验器材，母校专门为他在学校的大礼堂开办了一场感谢仪式。我作为优秀毕业生，被辅导员安排上台献花。就这样，我认识了他。据说他有个白月光，是他的初恋，因故去世了。而我和他初恋长得有七八分相似，白月光叫白飞，偏偏我的名字是孟非，因此叶淮南才看上我。我并不在意这些，因为当初跟叶淮南就是一场交易，我需要钱来挽救我妈的命，他需要一个怀念白月光的工具人，我俩一拍即合，协议达成。只是我没有想到，这一跟就是五年，眼看着我都快二十七了，叶淮南愣是屁都不放一个。我知道他不会娶我，所以我早就给自己想好了退路。这些年拿了他不少钱，足够我和我妈在一个三线小城市富足地过完后半辈子。只要叶淮南一句话，我可以立即收拾行李，头也不回地离开。只可惜到现在他都没跟我谈过这个问题。好在老天爷开眼，机会这不就来了吗？我找了个狗仔雇他偷拍我和叶淮南约会。第二天，关于叶淮南神秘女友的通告满天飞。这可是我拿真金白银砸出来的，不出水花的话我会心疼死的。没想到效果出奇的好，下午就把叶淮南的妈妈炸出来了。叶夫人亲自登门拜访，开门见山地问我，儿子养的女人就是你？哎呀，终于来了，我心里暗搓搓高兴，极力压制自己想要上翘的嘴角，点头道，是我。你是？叶夫人似笑非笑地看着我，我是叶淮南的母亲。我佯装惊讶，原来是阿姨呀，请进请进。叶夫人衣着不凡，气质雍容华贵，手里提着限量版的爱马仕，在屋内转了一圈后才坐定。我在心里盘算着，早就听闻叶夫人对这个儿子很疼爱，待会儿无论他给我多少支票我都要，苍蝇腿儿也是肉啊，不要白不要。叶夫人看着我问，你跟了叶淮南多久？我伸出一巴掌比划，五年。叶夫人满意地点点头，竟然夸了一句，不错。我跟着讪讪的笑，心中焦急不已。不对呀，这位叶夫人貌似一点都不生气。没成想我这一笑，叶夫人更加满意了。很好，笑起来一双离我好看的紧，以后你和淮南生了孩子，孩子像你就更好了。大婶，你在胡说什么？难道不是应该把支票甩我脸上，凶神恶煞地勒令我离开您儿子吗？我才刚要说话，面前就出现了一张支票，500万。很好，这不就是电视里面的情节吗？快点甩我脸上，然后摔门而出吧。虽然比叶淮南平时给我的少了那么些，但只要是肉都是好肉，谁会嫌钱多呀？这是彩礼的零头，等见了你的妈妈会把剩下的一起给你们的。叶夫人拉着我的手激动道，叶家这铁树能忍五年的孩子一定很有毅力。阿姨，您是不是对您儿子有什么误会？脑子里飞速划了一下过去的画面，除了偶尔有点凶，他没有什么需要忍的呀。看到我的表情，叶夫人以为我觉得少了，立刻拍了拍胸脯，孩子是不够吗？不够妈？不是，阿姨再给你加，等嫁到了叶家，将来的家产都是你们的。我狠狠地咬了一把嘴唇，这位风韵犹存的妇人依旧没有消失，从眼前消失。所以这是真的，他要让叶淮南娶我，这一定是什么阴谋，我才不会掉进去。我晃了晃脑袋，正要开口拒绝，门口啪嗒一声打开，门边落下一个低哑沉稳的声音，妈，你怎么来了？见到叶淮南我总是下意识的怂。没办法，这人是真的天生自带极强的压迫感。我悄咪咪地把手从叶夫人的手里滑溜了出来，深松一口气，诡计，都是诡计。
不能让叶淮南觉得我真想嫁给他了。儿子回来了，妈过来看看儿媳妇，叶夫人见了儿子笑眯眯的，却丝毫没有迎过去的意思，把我拘谨放腿上的手又一把捞了过去。这孩子怎么回事？手那么冰，你没带他去看看？说完又把我手捂着。阿姨，我天生就这样，我实在是不好意思再把手抽出来。叶夫人的侧脸转了过来，倒是赢了些心疼。那以后睡前都要他给你捂捂，是有捂了，不然冷的也是他。见我咬唇别扭，抓耳挠腮，叶淮南轻笑了一声，轻松把我从沙发上捞起来。妈，别吓着人了，说着就把我拖回了房间。长辈面前能不能注意一下呀？喂，等叶淮南和他妈妈从书房出来的时候，我还在房间里可劲儿地擦我脸上的口红，刚才进了房间就把我放倒，到处都是印子。王八蛋！视线瞥到桌面上的那张钞票，我顿了顿，这张好像也够了，毕竟平时叶淮南给我的也不少，一会儿就去和他们说清楚，我才不要参与他们之间的纠葛。况且叶淮南不是还有个菲菲、白月光？门外传来声音，我的思绪也回笼了，八成是叶夫人也把我当成叶淮南的那位白月光了。我把支票收进了抽屉里，打开卧室门。菲菲，阿姨先走了呀，不打扰你们小两口闹腾了。我刚出门，叶淮南不知道和她说了什么，叶夫人就兴冲冲地拎起了沙发上的包出门了。门被关上，我朝叶淮南走去，他就一把我揽在了怀里。我抬头要问他，就对上了他黢黑的双眸，有些危险。完蛋，他们刚才到底说什么了？叶淮南抱着我一起坐在了沙发上，其实平时也不少像这样的，可今天我格外不自在。他就这么盯着我，一句话也不说，是要搞什么吗？直到我在他腿上不自在地扭动起来，叶淮南才把不安分的我摁住。乱动什么？还是在紧张什么？在紧张什么？我也想知道我在紧张什么呀？难道是我找人偷拍的事被发现了？我心底生出不安，倏地抬眸对向他。我妈刚才有没有为难你？低沉的声音落下。我勾着他脖子的手一震，随即愣了下，摇摇头，没有啊。盯着他的眼睛，那双深邃的瞳眸里就像成了湖水一样，有微光在闪烁。这种状况还是比较少见。平时他要么眸色淡淡，要么在夜里的时候，偶尔月光映进来，会看到眸里几分野性的温柔，但大多数时候都是关着灯，我看不清，我连他腹肌都没怎么见过。想到这我就来气。阿南，今晚可不可以开灯睡觉啊？叶淮南，事实证明，开灯睡觉会后悔的，只能是我。王八蛋！第二天起床，才发现昨晚的事儿就这么翻篇了。这时，医院的电话打过来，说我妈的情况已经好多了，再住1-2个月就能出院了。我深深松了一口气，妈妈得的是一种很罕见的病，5年前的时候就进了医院，当时医生都摇头了，说这样的病可能只能到国外去了。如果不是叶淮南帮我把国外最好的医疗团队请过来，并且帮我负担了高昂的医疗费用，可能我现在就没有妈妈了。到了医院，妈妈见了我，一脸惊喜地从床上支起来。今天工作不忙吗？妈妈已经好很多了，不用你天天来照看了。妈妈拉着我的手，看到我手上的大包小包，以后不用带那么多过来了。你一个人画画挣钱也不容易。是，我大学的专业是设计，偶尔闲暇的时候也会给网站画漫画，挣了一些钱，但对比起1年7位数的医药费，九牛一毛。这些都是叶淮南帮我交的。妈妈看着我，一脸欣慰又心疼。等出院后，妈妈就可以和你一起挣钱，你也不用太累了。我笑了笑，应好。暂时没打算告诉妈妈，我已经在隔壁市的家乡买了一套房子，以后她也可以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或者，
安心静养就可以。这么多年养我长大，他真的受了太多苦了。哎，对了，今天不是你老板送你过来吗？我愣了愣，才知道妈妈刚才站在窗边看风景，正好看到我下车。她今天有点事，说来也奇怪，几乎每次我说要来医院，叶淮南都会送我，还会跟我一起上楼。一来二去，我妈好奇了，问我们俩的关系。当时叶淮南就站在我旁边，静静拧着削水果的我，手里的苹果差点刺溜下来了。我手一抖，回答，是老板，我们老板对员工特别好。另一个同事也这样，老板也经常顺路送的。当时叶淮南双眸都暗沉了一下，也不知道是为什么。人走后，我还给我妈解释，怕她多想。妈，我们老板其实不喜欢女孩子的。我眼睛眨得有点快。我妈恍然大悟，真信了，还叮嘱我，那这是你可不能和别人乱说，不然小叶的名声没办法。我不能告诉妈妈，她所有治疗的钱都是叶淮南给的。看我一直有些眼神飘忽，心神不宁，我妈以为我想着工作，给我削了个水果，就劝我先回去了。出医院的时候，迎面撞上来了一个人，我正要开口申诉，面前的人就扑哧咧出了一个笑脸。孟非，我是班长啊，你忘了？几秒钟我才回想过来，是大学时候的班长于庆，毕业后也留在了 A 市，大学时候和他交集不多，所以我也没能一眼认出来。没认出来正常，我变化也有些大，他不好意思地挠头笑了笑。我仔细一看，是有些大，大学的时候他有些微胖，现在瘦下来了，1.8米的身高，又戴着一副眼镜，斯文了很多，有种温文尔雅的感觉。你是有什么事吗？现在人少，快去吧。我朝身后的挂号处看了一眼，没事，就是有点牙疼，现在不疼了。要不要我送你回去？婉拒几次不过，我只好同意了。巧了吗？不是，我公司也在帝都大厦，你在几层啊？余庆惊喜地看着我问。我是在对面的玉华亭。看到我在玉华亭大门外下车的时候，余庆愣了好一会儿。孟非，我记得你家以前家境不怎么样啊，现在飞黄腾达了吗？住这么好的小区了？这话有没有别的意味不知道，我也懒得解释，抿唇一笑。很快手里多了张名片，以后多联系啊，老同学。说完话车就开走了，估计赶着上班。我松了口气，路过门口垃圾桶的时候，下意识要往里扔，又觉得不太妥，好歹大学四年的同学，塞回包里就往前走了，却没注意到身后一辆黑色的劳斯莱斯缓缓地跟着我进了门。上车，我吓得脚步都快在原地定不住了。他是我大学同学，刚才在医院的时候遇见，他说他在这边顺路，就顺便送我回来了。说完我还回头看了一眼，可于庆那辆车早已不见了踪影。叶淮南缓缓开着车，一动不动凝视着前方。我以后再也不坐任何人的车了。这个男人依旧一言不发，一路沉默地上楼。我颤巍巍把门关上，转过身就被人一把抵到了门上。他居高临下紧拧着我，跟别人就这么开心，跟我就不开心了。半夜我还委屈不已，一双手臂从身后环过了我，将我揽在怀里。菲菲，对不起。说什么对不起？他这样的反应倒是让我觉得叶淮南吃醋了。意识到我在胡思乱想，我立马勾唇嘲讽一笑，叶淮南怎么都不可能因为我吃醋的，我只是他用来怀念白月光的工具人。作为一个合格的工具人，我苦恼叶淮南为什么不开口跟我提分手。7天后，我还是照旧和以前一样跟着他参加晚宴，只不过和以往有些不同，这是叶淮南给集团新开拓的领域，大概涉及娱乐圈，宴会上有很多眼熟的不眼熟的女明星，其中几位还是最近刚和他传出过些风言风语的。我也不介意有人过来敬酒，我便笑着礼貌回敬。这位小姐有些眼生，刚进圈里的。
刚毕业，一个大腹便便的中年男人端着红酒，笑眯眯朝我走过来。我回以微笑，刚要开口，身后就传来一个女声：“王导，这位可是叶总家里的呢？”回过头，一个卷着大波浪的明艳女星端着酒杯走了过来。她朝王导笑了笑，又撩了撩身后那头大波浪，视线落在我身上，大概看出了端倪。王导看了看她，又看了看我，尴尬地补了句话圆场：“这位小姐要是以后进圈的话，一定能红。”大概想着捧叶淮南身边的人，却没想到旁边的徐律脸都黑了。是他最近刚拿了金鱼奖的影后，想着所有人都会捧他呢。可谁不知道，除了他的粉丝和他背后的人，谁会多看他一眼？不过外面传的他的靠山是叶淮南，人一走，徐律就露出了真面目。放弃吧，孟非，叶淮南就是玩玩，他可不是你这样的人能把握得住的。他嗤笑一声，晃了晃手中的红酒。我当然知道，而且他最近和叶淮南的绯闻闹得最厉害了，但是闹的也不只有他一个呀。我狗仔队也很会拍的好吗？那徐小姐的意思是叶淮南是你能把握住的吗？我勾了勾唇，丝毫不惧。果然徐玉的脸色变了变，很快露出怒意：“我是他们那群妖艳贱货能比的。阿南最近可是又帮我拿下了一部投资，叫的是挺亲切。我也知道他说的是真的。圈子里谁不知道阿南有个白月光？你应该还不知道吧？自己不止名字和他像，连长相你都和他八分像。盯着他认真劝我的模样，我忍俊不禁。所以不该是你的就永远不会是你的，我劝你还是趁早。”阿南、徐一双方眸望着我背后，面色慌了慌。在聊什么？男人在我面前站着，再熟悉不过的木质淡香若有似无绕着。在聊叶总的白月光呢？我勾着唇，面上露出淡定的笑。话一落，徐一的脸黑了些许，大概没料到我会直接当着他的面提。不仅是白月光，还永远不会回来了，当然会是心口永远的伤。我就等着叶淮南对我的宣判。果然他的眸底也沉了沉，况且在外我向来都是叫他阿南，这么正儿八经的叫他叶总还是第一次。不该说的话以后少说。叶淮南双眸黢黑的睥了眼徐玉，嗓音冷冷，就牵起我的手腕走了。他不应该是对我冷吗？被他牵着在人群里穿梭，我有些好奇了，忍不住抬头问他：“我刚才那样说你不生气吗？”“生什么气？”叶淮南忽然站定，我猝不及防，鼻尖就撞在他硬实的背肌上。造我谣的人还少，多你一个又怎样？他回过头，眸光紧紧去在我身上。什么叫造谣？怎么听起来好像他还是委屈了？抿着嘴巴好久，不知道该怎么反驳他。况且我已经有女朋友了啊！我说的抬起头。两天后我会对所有人公开她的存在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其实早就知道了，可从她口中说出来的时候还是有些不是滋味。我抿了抿唇，把手从她的大手里拖出来。今天呢？叶淮南视线懒懒扫了一圈四周，今天有没有狗仔他都知道了。宴会角落处的位置，我坐在凳子上，头都快低到地上去了。叶淮南双手撑在我四周，顿了会儿，挑起一旁的红酒杯抿了一口，不咸不淡地放回了大理石桌上。我敢动吗？我不敢动啊。叶淮南就是掐中了我这点。说说怎么回事？低哑的声音落下，我深吸了一口气。我也不想骗你了。我抬起头，没怎么回事，我就是见钱眼开，我就是想利用狗仔公开微信和我结婚了，你要是受不了就和我分手呀。鬼知道刚才不动的几分钟里我下了多大的决心，酝酿了多少遍才把话这么顺溜的讲出来了。我眨了一下眼睛又补：“而且我也知道你最近打算和徐玉公开了。”“没关系，我们当初也签了保密协议的，
我以后绝对不会打扰你们半分，我们今天就快拿钱砸我分手。我生理性的眼泪下意识溢了出来，双眸瞪着叶淮南，却啥也不敢说。疼吗？疼，以后就别再说这样的话了。他是真的生气了，生气了，却还是带着我走回了人群中央。瞥见他拉着我的手腕，旁边的人都十分有眼力见得过来敬酒，跟他敬完又跟我敬。这位是叶总的女朋友吧？是，果然不输圈里的女明星，要是出道绝对很多人捧。见叶淮南脸色不好，那人讪讪的陪笑后继续往旁搭讪了。不远处的人也一波一波的过来，这位是叶总的女朋友吗？真漂亮啊。是，这位是叶总的女朋友吗？以前好像没公开过呀。是，这位是叶总的女朋友吗？是，他到底要干什么？不是说两天后就要公开他女朋友了吗？这位是叶总的女朋友吗？气质真好。一番下来，叶淮南已经有些微醺了，坐在凳上双眸迷离。那群人走远后大概以为我听不见了，声音却飘进了耳朵里，长得是很像菲菲，但是把叶淮南拖进车里是真的有些辛苦。一米八几的大高个，穿衣看着挺瘦，其实浑身肌肉。奇怪的是，他平时应酬喝的比这还多，也没醉成这样啊。和助理一起把他拖进了后座，我关上门打算让他一人带后面，手臂却忽然被人一拉。陪我，叶淮南你干什么？我拍了一下他，后座灯光下看到他的脸醉醺醺的红，又有些不忍。算了，这人是要干什么呀呀？鬼知道我这会儿为什么会心脏乱撞。叶淮南，你再这样，我把你一人扔后座了。我竟然听到了哼唧的一声。叶淮南拽着我的手臂，脑袋枕在上面，轻轻蹭了几下之后就安分下来了。叶淮南大概是真的醉了，下车的时候他几乎整个人粘在了我身上，怎么撇都撇不开。菲菲姐，靠你了。助理兼司机小陈无奈地摊了摊手后溜上车跑了，留我一个人。今天回的是私宅，就是看他这副模样上不了楼。可是门口到里面也是有一段距离呀。我一脸绝望地看着院门到大门十米的距离，又看了眼旁边伏在我身上不省人事的男人，打算就拖着他走了。腰上忽然多了一只大手。他没醉。我愣了两秒钟，对上他的双眸。昏黄的路灯下依旧能看到叶淮南眼尾泛着微红的熏意，只是唇边勾起了一丝桀骜的弧度。门被关上，他就把我抵在了墙边，一直到我气喘吁吁用尽了全身力气才推开他一分。你装什么装？心还在狂跳的不像样。我盯着他俊美绝伦的脸，却无法掩饰自己的心跳。叶淮南那张俊脸上竟然溢出了几分委屈，双眸依旧带着些微醺的迷离。我没装，菲菲真的醉了。我的气依旧没消，却还是到厨房里给他煮了两碗醒酒汤。私宅他不经常回来，今天保姆不知道怎么也请假回家了，就剩下我和他两个人。大厅宽敞的沙发上，叶淮南敞着一双长腿躺在那儿，双眸紧闭，手搭在额上。我端着醒酒汤轻手轻脚走了过去，凑近了些才能听到清浅的呼吸，大概是真有些累了。过了好半晌，我才轻轻晃了晃他的手臂，醒醒，再不喝醒酒汤该凉了。鸭羽一样的长睫轻轻动了一下，叶淮南睁开了那双迷离的眸，却依旧一动不动，只是静静凝着我。男人的诡计。我再去给你煮碗面，嘴里全是醒酒汤的味道，我也想去漱漱口。不要，才刚起身衣袖就被人一拉，我整个人被拽了下去。不要吃面。第二天起床的时候，叶淮南竟然破天荒的没走。他穿上了一件白色的 T 恤，见我醒了勾了勾唇，轻轻拉开窗帘。叶淮南，你不去公司吗？不去。菲菲，我饿了，
想吃你做的面。一个快27岁的男人，长了一张10年不变的脸，抬头有些无辜又期待地看着我，是有点受不了。当保姆也认了，拿钱办事，我也没什么好推拒的。煮面的时候，他竟然也出乎意料地黏在我身边，浑身黏糊糊的，我有些嫌弃，他就在我身边晃来晃去。后来索性进浴室冲了个澡，出来的时候正好抬手拿毛巾擦着头发，唇红肤白，几滴水珠滴落到他的白衬衫上，晕开挤出来。我偏过了头，轻嘶了一声，万恶的美色呀。菲菲帮我吹头发，我再次深吸了一口气。以前叶淮南从来不会这样，要自己会按时吃，饿了就点外卖，头发自己吹，生活上几乎没有什么需要我的。今天怎么就不能自理了呢？你昨晚没有吃东西，给他吹完头发后，我又把面也给热了一下。他回答得清清淡淡的，吸着我做的面。一旁桌子上的胃药盒子盖子还没好好合上，估计今早又疼得起来找药吃了。你以后不能这样子了，不然疼的也是你自己。我盯着他的脸，这次的语气颇为认真。也是听助理说，他大三的时候就接手了集团一半的事情，那会儿很忙，胃病就是那时候落下来的。可之前他都会很按时吃饭吃药的。餐桌下的手捏紧着，我有些话憋在嘴边想对他说，又一时说不出来了。菲菲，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低哑的话音一落，我愣了一下，我脑子里转了一圈，他生日吗？不是啊，还有2个月呢。我生日？也不是啊，还有挺久。那还有什么？微尘的声音从面前落了下来，是我们的5周年纪念日，如果不是昨天晚上叶淮南的打岔，我不可能一下子想不起来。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当然会记得。包里甚至还有早就给他准备好了的礼物。这5年来向来如此，无论什么日子，纪念日、节日、生日，我都会在手机里一一备注，也早就摸清楚他的喜好，将要送给他的那样东西他一定会喜欢。我给你准备了礼物，我坐在他对面，眸子里映了一些期待，看着他。精致的包装盒用了一根粉红色的丝带缠住，我盯着他，看着粉红的丝带在男人指尖绕了一圈又一圈。叶淮南的眸子里明显也染了几分期待。打开盒子的瞬间，他的双手定住了，良久，眸光不知道在上面落了有多久。我知道这礼物他喜欢，也是前段时间才无意间听到助理说，叶淮南的高中竟然也是在隔壁市的一中读的，比我大一届，03班。高中3年似乎是他很重要的3年，大概那时候有他的白月光吧。我不知怎么就低下了头，盯着自己在餐桌下的双手发呆，面前的视线忽然被一抹黑暗覆了下来。叶淮南在我身边抱住了我，菲菲，陪我一辈子好不好？不好，因为我永远也无法在他面前代替那个人，而且明天就是他公布女朋友的时间，我断然不可能在叶淮南有女朋友的基础上和他再保持关系的。在长痛和短痛之间，我选择了短痛。这天晚上我难得的和平时的乖巧不太一样，有些任性的跟叶淮南撒了好几次娇，虽然都是些无关紧要的小事。叶淮南夜里睡着，隐约听到他不知想到什么，轻轻地笑了下。第二天醒来的时候，眉宇松着，唇边还挂着浅浅的弧度。出门前他轻柔说了句等我回来，我笑着看他，点了点头。门关上，眼泪不知怎么就不受控制地落了下来。我捏紧了手心，把一直放在包里的那张500万支票压在茶几上，把有我痕迹的东西全部抹去，最后关上了门。既然叶淮南不开口跟我提分手，那么就由我来吧。我把和叶淮南相关的所有人的联系方式都删了，号码也换了，带着妈妈
一起回到了隔壁市。我从小到大生长了近20年的地方，欠他的我可能这辈子都还不清了。他也说过不需要我还，那就让我做个恶人吧。令我意外的是，当天叶淮南并没有对外公布女朋友的身份。两天后，我看到了叶淮南和徐玉出现在了热搜的新闻上，徐玉挽着他的胳膊，笑意嫣然，身旁的男人任由他揽着，只是表情一如既往的冷，他在外人面前冷着脸，没有什么波澜。这就是他要官宣的女朋友了吧？我知道，徐玉其实比我更像白费。楠楠，这不是你的老板吗？妈妈在旁边帮我削苹果，看见电视上的男人有些吃惊，转头看到我的眼神，顿了顿，也不再说话了。妈，我先回房了，明明几米的路，却像看不到头一样漫长。身后还在响着新闻的背景音，双腿像灌了铅一样，怎么拖怎么觉得沉重。关上了房门，眼泪啪嗒砸在了地板上。接下来的生活一如往常，除了生活中少了一个人，我似乎又没什么不同，依旧给网站更新漫画，只不过更勤快了。呀呀呀，鸽子突然变成驴子了，楼上什么驴？生产队的驴呀，不许这么说大大。大大跑路了，你给我们画呀。我看着底下的评论，忍俊不禁。只是半个月后，作者大大前面明明那么甜，怎么突然又来一刀啊？呜，杀我别用回一刀啊。作者大大，你是不是失恋了？一众哀嚎里有一个问题也被大家赞到了前排。更突兀的是，就这个问题下多了一个完全崭新的号的回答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看到那个几乎是冷白基调的漫画头像，我就隐有了一种不太好的预感。 IP 属地在隔壁，用户名两条横杠连在一起，这风格就差说我是叶淮南了。不敢多联想，我直接把他的评论删了。好在评论被删后，这号也没有多余动作，就这么静静地躺在我的被关注列表里。只是真的有点羞耻啊。喂，漫画的挺多剧情都是发生过的，回忆一篇篇的划过脑海，我的脚趾抠了一晚上的城堡。第二天，编辑部的电话打了过来，听筒里传过来的声音全是惊喜。菲菲，你知道吗？你的漫画卖版权了，对方昨天晚上找到版权编辑，说要买下永久版权，拍成动漫，今天就可以签合同了，发过去给你了。尽快呀，我盯着刚传过来的文件发了会儿呆。按理说版权卖出去了，没有哪个作者会不高兴，可联想到前几天那个信号，我怎么想怎么觉得不自在，脚趾再次抠地，最后我还是拒绝了。就让他们留在此刻的画面上就好了。那个沉寂了几天的信号竟然第一次给我发了私信，男人的把戏。我实在懒得追究叶淮南到底从哪里得知我的账号了，直接发了过去。叶淮南，你到底想怎样？几乎是秒回。见一面吧。我倒有些没想到叶淮南约我见面会是在 B 市。在 A 市隔壁，这个我的家乡，从小生活了快20年的地方。叶淮南也是在 B 市上的高中，所以他应该也在 B 市待过一些年吧。市意中的河边依旧种着一排翠绿的柳树，只不过现在是冬天，树叶枯尽，只剩光秃秃的柳枝在风中摇摆。粼粼波光下，我看到不远处一辆车停了下来，高大的男人穿了一件白色的羽绒服向我走过来。还是去年的时候，我偶然说了一句他总喜欢穿深色的，西装是深色的，礼衣是深色的，羽绒服也是深色的，黑气沉沉。他就凑到我耳边暧昧又缱绻地低语着，那菲菲给我买其他的，我就给他买了白色的羽绒服，套在他身上感觉整个人都亮了，带着几分少年感，笑起来的时候唇边还有浅淡几乎不可见的梨窝。怎么总觉得有些熟悉呢？思绪回笼，
穿着白色羽绒服的男人已经站在了我面前。几个月不见，从夏天到了冬天，寒风掠过他额前的碎发，整张脸似乎变得比之前更立体了。瘦了一些，你到底有没有好好吃饭？这话我没问出来，一言不发，两个人都没有说话，我们只是这样沿着河岸一直走，不知不觉走到了市驿中的门口。金色的砖瓦在冬日的暖阳下散着光，从外望，校园里空空荡荡的，学生们一个星期前就放假了。进去看看，叶淮南头发被压了下来，有些遮住他的眼睛，我看不太清他的神色。他垂眸看着我，鬼使神差的，我就应了声。走进校园后，叶淮南不知道从哪儿拿出了我送他的照片，抬起手来，一张一张的对着。没错，这就是我送给他五周年的礼物。每一张照片都是我几个月前回来一处一处拍下的。校门口的大榕树，宽阔的操场跑道，还有夕阳余晖下的他的教室。明明我高中的时候从来没有见过他，可不知道为什么那天路过的时候，像是有一种莫名的悸动，我竟然奇特的想知道到底哪个座位上曾经坐着他。还想着我也是三班的，如果时空交错，我会不会其实就在他旁边呢？思绪回笼，在抬起头时已经走到高三三班，鼻尖忽然莫名涌起了一股酸涩，我拼命的抑住，才把他们只续在了眼睛里，没有落下来。叶淮南，就像高中三年我们都没有交集一样，以后我们也不会有什么交集了。你怎么知道那三年我们没有交集？紧闭的教室门外，走廊上，我不知道哭了多久，一直到暖阳变成了天边的余晖，映下几抹残红。叶淮南一直在旁边看着我哭，没有管我，只是手里多了一袋的纸巾废纸。半天，叶淮南叹了一口气，终于问出声：你哭什么？不关你事，王八蛋，回去找你的白飞，回去找你的徐玉去吧。叶淮南一路默默跟着我下了楼，到了校门口。走出保安室的时候，隔着校门，里面忽然传出来电视新闻的声音。 A 是最大集团公司叶氏集团的公子，一个月后将于 A 市举办婚礼。据悉，叶氏集团公子叶淮南是集团的唯一继承人，很少在公共场合出现。这次婚礼，不知道是我的脚步太快，还是风声太大，我终于听不见身后的声音了。菲菲，身后低哑的声音传到耳边，我回头看了一眼，一句话也没说，就往前走了。河边有一家咖啡厅，开了十年，高中的时候我周末就总爱在这里写作业。叶淮南也坐了下来，熟练地点了两杯咖啡。这不是小叶同学，老板娘是一个已经临近中年的妇女，看到叶淮南像是有些惊喜。毕业后就没怎么回来过了呢？我抬眸看了叶淮南一眼，他也经常来。男人礼貌笑着嗯了声，老板娘又发现了我，有些惊喜道：小梦，又看叶淮南，这是追到了。我愣了愣，随即解释：老板娘，我和他之前不认识。老板娘反应过来，笑了两声后笑说记性不好，就先离开了。我抬头才发现叶淮南一直在静静地看着我。冬天的冰美式别有一番风味，经过喉咙透进了骨子里般的冷。河里的波光从玻璃投过来，折射出细碎的几道光。我要结婚了，听到了。你没有什么想问的，我有什么好问的？还是叶总觉得我该问你点什么？我不紧不慢地回过了头，反问他。叶淮南依旧静静凝着我，唇边和眼角都似乎含着浅浅的弧度。你不问问新娘是谁？我勾了勾唇。合着跨几百公里过来，就为了让我知道这个？是谁都和我无关。孟非，你是真的变了？变成什么样？变得不再那么听他的话，乖乖当他听话的笼中雀了吗？叶淮南，只要你想要，多的是人对你前赴后继，为什么非要揪着我不放？良久，不知过了多久，那双向来清冷深邃的眸中又沉了些许。孟非，
我是什么样的人，你真的不懂，是吗？不远处的广场上，一群鸽子飞落在地上，有人拿饼干过去，便在阳光下展翅又停留。这场对话最后无疾而终。我没有兴趣讨论他的婚礼，没有兴趣知道他的结婚对象，也没有兴趣知道他的一切。我是走回家的。一路上，那辆黑色的劳斯莱斯就这么跟在我后面。小区门口，我以为他只能就此打住了，谁知道到了电梯口，这个人又突然出现。叶淮南，你到底想怎样？眼前变得一片黑暗，又温暖，挡住了电梯口外吹来的所有冷风。菲菲，我妈开门的时候看到我旁边的人，愣了好一会儿，随即露出笑脸来。是菲菲的老板来了呀，来来来，快进来吧。在外面僵持了许久，叶淮南的鼻尖有些许微红了，冷得禁不住吸了一下鼻子。那件白色的羽绒服在挣扎中染了好几处口红印。做晚饭的时候，我妈把我拉进厨房，要我打下手。囡囡，你老板怎么来了？他不是……我往外看了眼，客厅里的人大拉拉着长腿，当自己家似的，百无聊赖看着电视上的无聊节目。你后面的话我妈还是没说出来，其实她大概早就猜出些什么端倪了。天底下哪有老板对自己的员工像她对我这样，掩饰的再好也会有什么蛛丝马迹。就过来吃个饭，妈你放心，我不会打扰别人的。我笑了笑，我妈松了一口气，望向我的眼神却是赢了心疼。小叶是挺好的，不过不合适也没法强求，等他结婚了你就连妈妈的份也算进去，去送给人家。我点了点头，转过身，眼眶却禁不住的泛红。晚饭的时候，叶淮南格外的捧场。阿姨，菲菲的手艺原来是遗传您的呀，怪不得这么好吃，以前她也偶尔给我煮面吃，不过也有几个月没尝过了。菲菲走的时候一声招呼都没和我打，说完话他停下了手中的碗筷，就这么抬头望着我。在我妈面前他说这个做什么，我禁不住的在桌子底下踹了他一脚，暗示他别乱说。叶淮南却唇角勾了勾，听不懂人话似的转头看向我妈。阿姨，以后我也可以经常来您家吃饭吗？吃完饭后我直接要把叶淮南轰出家门。我妈在厨房里收拾碗筷，假装没看见的样子，吃完饭走人。我在门口使劲地把这个人往外推，可这个人身形比我大得多，压根推不动，还一脸委屈，手却在门边死死地撑着。菲菲，跟我回去结婚，你爱找谁结找谁结，别来找我沾边。推不动他，我就直接抬起手机按下三个数字准备拨出去。孟非，你是真狠下心了，一米八几的大高个，一副完全没办法的样子，身子终于出了门，却还留一只手在门缝里夹着。你真不打算听我解释？照片里是徐玉和一个当红的顶流富二代当街亲吻的画面，他们今天刚刚官宣。怎么，叶总被人甩了就想回来找回头草啃啃了？我皮笑肉不笑望着对面的人，生平第一次难得看到叶淮南有些咬牙切齿的样子。孟非，你能不能想我点好的？你知不知道你现在这个样子特别像一只刺猬。话才落，我偏过了头，叶淮南就趁势溜了进来。小刺猬，他微低下了身子，几乎是用气声咬耳朵，说完话就把我揽进了怀里。耳廓痒痒的，我下意识往里看。我妈不知道什么时候洗好了碗回房间去了，市里的喧闹节目还在响着。良久，我有些气喘吁吁。叶淮南摸了摸我有些微乱的额发，家里有没有胃药？我抬着头，我怎么会有这种东西？很疼吗？我送你去医院。客厅的灯光开得有些暗，我有些急了就站起来。叶淮南笑了下，看到菲菲就不疼了，别闹。我用了些力气挣开他，语气极认真，医院离这里不远，开车很快就能到。嗯，你干什么？我尽量压低着声音，
被迫伏在他身上，又拿手去捂住他的唇，预防他乱喊了。这个人的脸色比起今早刚来时是好了不少。他被捂着良久，我缓缓松开手。他温润的薄唇动了动，低哑的声音落在耳边，染了几分浓情和柔意。孟非还是关心我的，对吗？我没办法否认，即使我表面可以完全不在乎，我的生活里好像完全没有了这个人，好像也没有什么两样，可心底深处还是骗不了自己。我不去看他的消息，可看到徐玉和他手挽着手笑意嫣然的画面跳到眼前时，心里的那种疼痛怎么往下压，怎么掩饰都掩饰不掉。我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也许是5年前我拿着诊断书从医院回学校，偶然撞到他的那一刻开始，也许是从他第一次去给我买下的公寓，第二次见他按住了在沙发上怯生生的我，那晚上什么也没有发生，也许是从不知道什么时候他每个周末都会过来开始，也许我早就心动了，可是我没办法对他表露出丝毫啊，和他本来就不是一个世界里的人。如果不是5年前的那张诊断书，也许我和他一生都不会有交集。5年了，进进出出他们圈子里的人来了又去，毫无定数，我也早就见惯。守清界限，只拿钱不逾矩，是我最后的理智了。菲菲，我认真的，嫁给我好吗？今天一天我第二次听到了这句话，心里却冷静了许多。一个月后你的婚礼是我妈准备给你的，我猛地抬了下头。我妈给你和我准备的，她第一眼就相中了你，你不知道。叶淮南捏着我的手，放松时候的眼尾微微勾着，又透着股撩人的劲儿了。第一次见叶夫人就给了我500万的支票的画面浮现在眼前，我以为这是你们有钱人打发人的另一种方式。叶淮南气笑了，是不是漫画画多了，脑子里的弯弯绕绕也跟着多了？他勾了下我的鼻尖，我就不服气，撇过了头。不要脸，找人扒我账号。孟非，要不要数数今天一天你冤枉我多少次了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们公司是我们叶氏集团下的，我早就看过了你的简历了，真是怎么也飞不出花花的世界。自始至终就没有什么所谓的白月光，我唯一的白月光只有你。关于白飞，叶淮南给我拿出了3张照片，他先把第一张递给我，这是白飞，无数次听闻过他的传言，真人的模样我还是第一次见。照片里的女孩一袭白色的长裙，笑容温婉，不得不承认我和他真的有些像，五官不太一样。这时另一张照片又出现在了眼前，和女孩一模一样的脸，只是更为稚嫩，脸上却挂了有些浓的妆容，气质和刚才格格不入。这是他高二时候的照片，刚才是他高一的。还有这张，叶淮南把他的3张照片递给了我。第三张照片里，女孩捧着一本书，坐在学校操场旁的铁架上，发丝微垂，夕阳下就这样看着奔跑的方向和满地的余晖。这是我，这是我高二时候学摄影不小心拍下来的，这一幕大概是我自己都没见过的温柔。初三暑假父亲出勤遇到意外，我从此再没有了爸爸。在后面的几个月里，我几乎都是活在沉郁黑暗之中。从那之后我就像变了一个人，我其实长得很乖，可大概周身的玉器堆得太多了，周围的所有人都觉得我冰冷而无法靠近。爸爸说他和妈妈对我的要求都不高，只要能开开心心地长大，考上一个好的大学，找到一份好的工作，然后遇到一个爱的人。考上一个好的大学是我那时候离爸爸最近的一个愿望。高中3年在学校的时间有多长，我学习的时间就有多长，所以我才会对叶淮南这样的人都没有什么印象。只不过这一面我就跟疯了似的，
叶淮南凝视着我手里的照片，自嘲似的笑了下。他找到了我的班级，才知道我是学妹，文科班的学妹。那时候他是学生会会长，想见我多的是机会。可我好像对旁的所有人都不在意，对谁都笑，却好像对谁都隔着一层膜，看不见也刺不透。男生给我送情书，我会微笑着收下，却没有一封打开过。久而久之，他们也都看在了眼里，不再打扰我了。白飞就是那时候开始变的。白飞是那时候学校的校花，所有人都捧着他，而他也轰轰烈烈地追过高岭之花的叶淮南。两个人家境相当，容貌都极好，所有人都以为他们会在一起。叶淮南却冷着声说，我对你不感兴趣，一直到他们高二。叶淮南，你就喜欢他那样小白花的。白飞遥遥见了我，满脸的心不甘情不愿，可过后他却也变成了那一副浓妆艳抹的模样。高三那年，他患了家族性遗传病去世了，我对他很愧疚，愧疚自己三年从来就没给过他好脸色，但是从来没有过爱，也没有喜欢他。叶淮南静静的垂眸望着我，我低下了头，也暗暗为一个年轻生命的逝去感到哀伤。高中时候你妈妈是护士，总是很忙，你回家后也没人照顾，所以总会到河边的那家咖啡厅待着，一直到你妈妈下班再一起回去。也是够大胆的，一个女孩子走那么黑的路回家。有一次你被隔壁学校的混混跟了，知道吗？我晃了下神，回忆起来是有些印象。那天必是来了大风，妈妈说要加班，我就先自己回家了。到巷子里的时候，总觉得听到什么动静，吓人的惨叫，我吓了一晚上不敢睡觉。所以你就偷偷跟了我三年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叶淮南偏过了头，高挺的鼻梁上都写了几分傲气和不羁。再后来他上了大学，出国了，再一次见面就是在给学校捐楼的会议那天碰到了我，失魂落魄，已经没有路可走的我。那徐玉呢？不想承认，但我醋劲犯了。叶淮南笑，继续跟我解释，徐玉是白飞同父异母的妹妹，所以两人才长得那么像。那次是徐玉提到了白飞，说想要他底下的一个影视项目，那个项目给谁都一样，叶淮南就答应了。至于宴会的那次挽手，孟非同学，你怎么就挑中那几秒看了呢？完整的视频里，叶淮南作为集团半个负责人，被徐玉挽挽手臂合照后就松开手下台。我的初恋、二恋、黄昏恋都被一个坏女人夺走了，现在坏女人还要怪我丢下我的坏女人，控诉一样的。叶淮南低下了身子，什么吗？你又没和我说过，我怎么知道？耳边的人轻笑了下，像也释怀了，捏着我的手，是怪我从一开始就让我们的关系不那么纯粹，对不起，一开始是我的图谋不轨，可到了后来想说却好像说不清了。好在我的图谋不轨终于有了结果，那朵夕阳下绽放的带刺玫瑰终于还是落在了我的手心上。叶氏集团公子的婚礼如期举行了，婚礼那天叶夫人又亲手把那张我放在私宅里的500万支票重新放到了我手里。这是妈给你的零花钱，拿着，漂亮的宝贝儿媳妇哟，来，妈妈亲亲。当着众人的面，叶夫人丝毫不掩饰对我的喜爱，还拉过我的妈妈，夸又夸，说自己没能生个女儿，感谢她以后就是不见外的一家人了。我妈笑得和蔼又温柔，于她而言，只要我过得幸福，对方无论是谁，有没有钱都无所谓。叶夫人和我妈很快就处成闺蜜一样，在宴席上到处游走招呼了。迎面的海风吹来，我和叶淮南的脸上都挂着笑。叶淮南先生，你是否愿与孟非结为夫妻？无论富有或是贫穷，无论健康或是疾病，无论成功或是失败，都一生爱护他，守护他，至死不渝。我愿意，孟非女士。你是否愿意与叶淮南结为夫妻？无论富有或是贫穷，无论健康或是疾病，
无论成功或是失败，都一生陪伴他，尊敬他，相守到老。